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ndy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免费福利送不停。今天给各位小伙伴带来的是，在 macOS 和 iOS 苹果手机上都可以使用的一款科学上网的工具，关键是永久免费，速度随随便便去到10万开以上，打开奈飞，打开 ChatGPT 都不是问题。我的视频为大家推荐的翻墙工具宗旨只有一个，将白嫖进行到底。好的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叮叮叮，我们今天用虚拟机给大家做一个演示。我们打开 macOS 12的虚拟机，进入 macOS 系统，我们进入系统。好的，进入以后，我们打开 Chrome 浏览器，然后输入它的网址，这个一。好的，它就是瑞士生产的大名鼎鼎的 Cloudflare， 那它支持苹果手机、苹果笔记本，然后 Windows 的系统，包括 Linux 的系统。那么我们现在来下载这个 macOS 的系统，点击下载一下。好的，下载完成以后，我们来进行一个安装，我们点继续，点安装，我们输入密码，点击安装软件。安装完成，这边给它关闭。啊，这一边来讲的话，我们点开就是这样一个界面了。我们直接点打开，尝试一下能不能直接打开。现在显示正在连接，接的话呢，时间可能会比较久一点。那这边显示已经连接上了啊，但是这个标示的话呢，好像不是很明了啊，不是很明了。那我们尝试一下看可不可以科学上网。OK， 我们打开这个 YouTube 测试一下。现在是顺利打开啊。我们找个试开视频来测试一下。给它这边给它筛选一下啊。我们随便打开一个来看看。这个现在顺利打开啊，但是视频呢有点模糊，我们给它调一下。这边是自动480的，我们给它调到 4K 看一下能不能打得开。现在顺利打开啊，我们看看它的一个详细统计情况。哇，直接就是54900的一个速度。啊，非常的惊艳啊，非常的惊艳。我们给它快进一下。也是没有一点问题的啊，现在稳定的5万多6万多了啊，在不停的变，现在冲到6万多。那我的宽带呢是300兆的啊，假设你的宽带的话，那这个速度随随便便去到10万加以上都是没问题的。我们看一下右上角这个地方呢，它有一个设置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啊，虽然是英文版的啊，但是不影响大家使用。这一边是显示了它连接的一个情况，这些大家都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啊。好的，这个 macOS 我们就演示到这里啊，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苹果手机上的一个使用情况。我们给它关掉啊。那我们现在把我们的手机屏到我们的电脑上面，放大一点，看得更清楚一点啊。那首先来讲的话呢，我们打开这个 APP 实道，当然的话呢，前提是你要登录这个美区的 ID。好的，我们在这边直接来搜索，我们给它往下拉。OK， 搜出来以后呢，第二个就是了，它在手机上呢就是 1.1.1.1 的一个图标。那假设没下载的小伙伴呢，就直接这个地方点击获取就可以了。那我已经下载过了啊，这个地方就点击打开。大家看到啊，这个界面其实跟在电脑上的界面是一样的啊，一样的，直接点击这个地方连接就可以了，尝试一下看能不能连接得上。假设连接不上的话呢，那就可能需要这个优选 IP 等等这一系列的操作啊，也可以升级这个 WAIP 加的一个用密钥升级都是可以的。它的操作呢，其实跟在电脑上操作差不多，跟这个 Windows 电脑跟这个安卓手机上的操作差不多的。
不好意思，刚刚是用 WiFi 连接的电脑，那手机它在打开 QQ 上网的时候呢，它的网络环境变了，所以就断开连接了。现在换一个 Mirror Two， 再次将手机电脑用 USB 的这个来连接一下。好的，我们通过数据线呢，用 Mirror Two 重新连接上手机。我们重新打开这个 Cloudflare， 我们现在进行一个连接。那这么久连接不上可能会有问题啊，我们到设置里面看一下，看看我们的设置是不是有问题啊。这边这个 VPN 呢显示正在连接，其他好像没什么问题啊。那我们打开设置，我们在设置里面找到通用，朝下拉，这边有一个 VPN 与设备管理，我们点开它，这里有一个 VPN 未连接，我们点开它，我们点开后面这个感叹号，我们点开后面这个符号点进去，那大家看到这边有一个什么按需连接这个按钮，我们把它打开，打开以后我们再回到这一边，我们再进行连接，现在显示正在连接，正在检查连接，那现在是已连接。好的，我们去到这个浏览器上，我们重新加载一下 YouTube，现在 YouTube 是正常打开啊，我们直接搜一下这个试开，筛选一下啊，我们随便打开一个视频看一下。好的，它现在是正常开始播放，那我们看一下它现在是自动360的啊，像素我们给它调高一点，调到720，然后我们看看它的详细统计信息。好的，现在正常播放啊，每秒是120，我们给它快进一下看看，那这个快进呢也是没有任何的压力的啊，现在速度去到每秒139，这个速度相当可以啊，非常丝滑。好的，今天这期视频呢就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介绍了在 macOS 跟这个 iOS 手机上面如何使用这个 Cloudflare 的一个下载跟使用方法。好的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